提醒您注意，今年第一个台风尼伯特已经发展成为强烈台风，直扑台湾，而且呢还不停的增加当中。最具破坏力的10级风暴风半径已经达到80公里了，所以气象局呢在昨天晚间已经发布了陆上的台风警报，包括了花莲、还有台东跟宜兰地区都要特别的警戒。而在今天的下半天，暴风圈就会接触到陆地，所以到时候恐怕会带来17级以上的强风跟超大豪雨，而预估宜兰、花莲、屏东、高雄还有嘉义山区总雨量可能会达到900毫米。强台尼伯特步步紧逼，不仅创下60年来第一个生成的台风，就以强台之姿袭台，而且持续增强，预计将从东部登陆，台东、花莲首当其冲。强烈台风尼伯特在今天晚上8点的位置是在花莲的东南方，大约700公里的海面上。预计它以每小时28转20公里的速度向西北西朝台湾附近移动过来。因此，气象局在今天晚上8点半的时候，针对花莲地区，还有包含绿岛、兰屿在内的台东地区，发布了陆上台风警报。而海上警戒的范围还是维持东北部沿海、东南部沿海以及巴士海峡这几个海域，依旧要严加戒备。尼伯特不但速度快，而且结构扎实，3天内从轻台一路升级转为强台，时速减缓为20公里，持续往西北西前进。7级风暴风半径扩大到200公里，10级风暴风半径达到80公里。预计周4下半天暴风圈接触陆地，周5持续影响全台。预估从周4入夜开始，恒春和台东就有短暂阵雨。周4东半部以及北部沿海地区雨势变大，接着延伸到北部地区和西南部。到了周5上午，全台都有明显降雨。气象局特别警告，虽然登陆位置还有可能改变，但是所带来的强阵风和超大豪雨不容小觑。这7级阵风所能产生的压力，大概相当于每平方公尺449公斤重的压力。像这个讲桌大小，比这个稍微大一点，这样子的面积上，有6、7个大人这样子的重量。好，所以可能是一般的玻璃，大概是比较难以承受的。强台尼伯特更被形容路径就像去年曾吹翻火车的苏迪勒台风，加上这次侵台时风力可能达到强烈台风的上限，提醒民众防台措施不能少，千万不要掉以轻心。本日新闻综合报道。